的药物哈，这是我们学会的指引哈。讲完这么多，好像 AAC 有帮我们一些忙嘛哈，至少有告诉我们绿灯跟黄灯的药的差别嘛哈，所以可是这样好像还是很多哦，对不对？因为绿色的灯号太多药了哈，所以好像还会迷路哈，只是说可能少迷路了2条路而已哈。所以选完美蜂蜜之后，我到底要选什么药物哈？一般而言，我们大概会觉得说，因为这几年大家知道说，肠泌素在糖尿病的病人其实扮演一个非常大的角色在，所以也许应该要考虑有一些包括 GLP-1 跟 GIP 可以去调控血糖控制的药物可能还是会比较适当因为毕竟有一些糖尿病病人还是有乙肺的一些问题那血糖的药物它其实它的 history 里面，我们当然知道最古老的药，所以以前的人较幸福，因为无啥物通选。然后主任讲，佮较早的人佮愈好，连胰岛素拢无。我安尼买糖尿病科医师在讲啊，主任讲，伊去了 ADA 的时阵，美国人讲，以前糖尿病科医生上好做呀。伊讲为虾米？因为拢去开死诊。安尼嘛有道理因为诊断糖尿病就没药医了嘛因为没胰岛素又没有血糖药，好像有道理所以现在的人其实非常的幸福啦虽然是文明病，可是因为很文明，所以有很多药。最好的药当然我们知道是少含 U 的药物可是我们这几年大概知道说 SU 的药物会让病人造成低血糖那美蜂蜜跟阿法 glucosidase 的药物这药也是蛮老的，还有格林尼奈的药物，还有 TDD TDD 的药物以前在我们 fellow 的时候真的是炉火中天但是这几年有一些包括 Avendia 的事件，包括一些 bladder cancer issue 使用的真的变少了，还有一些 edema 的问题虽然这几年几个 study 出来都平反了这些事情，可是有时候已经过去了，新药也都一起出来了，大概也很少有人会回头那 DPP-4 的药物里面，当然我们知道后面还有 SGLT2 啦DPP-4 药物里面其实也有很多种药物啦包括 Sita、Amgaletta、Vida、Lina 还有 Elo 所以这些药物的安全性其实都需要时间去证明尤其是一些大型的 trial 出来，我们在用的时候会比较放心嘛像 SGLT2 刚出来的时候，有时候我们有些人很冲嘛有些人很冲会先用有些人就比较保守嘛那就会去看看最近 FDA 有没有 announce 什么事情最近 FDA 对 SGLT2 大概有2个 announce， 一个 announce 是 ketone acidosis， 而且它的 ketone acidosis 是 sugar 不高的 ketone acidosis， 也就是跟我们典型看到的 DKA 不太一样。典型的 DKA 我们想到病人 DKA 或者HHS 是病人血糖很高的时候，他有一些 nausea vomiting 的症状，我们会想到说他是不是酮酸中毒。但是在服用这个药物的病人，他如果因为 ketone acidosis 是住院，他们测到的血糖其实都不太高有可能才200多而已所以这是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的事情。那另外一个那是 serious 的那个 urinary tract infection 就是泌尿道感染方面可能要稍微注意那我们来讲讲看 DPP-4 的药物刚刚有讲那个里面有5种的 DPP-4 药物那我们要怎么选有很多选项今天当然因为诺华请我来，所以我只好讲一下 Vida 所以不过后面当然是因为，不过它还是有它的 slide 在啦，我们后面还是停一下啦，因为我觉得这个药也不是也是蛮好的一个药物啦 ，efficacy 也是够的一般这个药物跟 AR 美蜂蜜我们知道说它可以降 HbA1 的吸的效果，加上 TDP 加上 SU， 它都可以降 HbA1c 所以它的药物的效果跟其他的DPP-4 药物比起来，其实是不逊色的啦甚至是不错的所以 AR 美蜂蜜它可以降 HbA1c 大概是 1.1%所以以所有的 DPP-4 药物，其他的效果算不错了这张图可能我们前阵子大家都一直在吵，我这样会不会被健保局看？
我都看到摄影机都很害怕，都不敢乱讲话。我们知道前阵子大家在讲什么？在讲 DRG 啦DRG 到底是好是坏好的会很好，不好的会很不好这样讲好像都没有回答但是我们有时候开药的时候，有时候有种儿的人其实很可怜，因为他开药之前都要先想这多少钱。那没有种儿的人其实比较幸福，因为开药的时候他只要考虑有没有效，病人吃的有没有不舒服，这样就很单纯了但是会不会健保局逼的我们要去想这个药多少钱？我觉得有可能所以我们还是稍微看一下药价这是所有 DPP-4 的药物啦当然有人会跟我说，伊达它一颗虽然是14，可是它要吃到 BID 跟其他的 DPP-4 相距其实已经不远了不过这个是还没调过药价，我知道最近有调过，所以健保价格稍微有点点变动不过这个故事还是在告诉我们一件事什么？beta glacin它一开始，它如果跟sapaura 药物并用的时候，它的健保局的限制是1颗 QD 所以你吃1颗其实就有效了，所以其实只要14块就好了所以其实相对是比所有的 DPP-4 的药物里面算便宜，又不需要多半我觉得这是它的好处啦。另外它的好处里面，它有一个东西它的 study 里面有告诉我们，它的 glucose variability 可以降低。glucose variability 这是一个什么概念以前我们都只讲 AC sugar、PC sugar 跟 HbA1c 这3个概念，我觉得大家好像这几年大家有出去听演讲大家都会听到，大家对 AC sugar、PC sugar 跟 A1c 都比较有概念因为大家都知道 HbA1c 是3个月饭前加饭后血糖的平均值所以如果病人饭前控制得很好，饭后控制的不是很好，病人的糖化血色素是不会达标的所以大家现在都比较会去注重 A1c 了但是即便是 A1c 都一样的病人，会不会有好跟不好的族群？刚美有这个是啥 ？A1c 用7.8，这个是啥 ？A1c 嘛7.8，你要点管一个还是要下骹一个？你点管一个嘛对，厉害，果然是前辈，一眼就看出来我们大概会希望我们的血糖是向上面波动率低的啦不会像坐云霄飞车啦。大家手上如果有一些病人compliance 很差的，大家心理上应该就会有那种感觉。有些病人的血糖不好控制人家在坐云霄飞车，今仔这个药要加吃，明仔载这个药要不吃，今仔来3包，明仔载来给讲5张，有这个人，真正也真的门诊看久了，就是也会有这种人。这种人的血糖波动度那么高。虽然2个都是 A1c 都是7.8，它会不会比较好？它会很差为什么刚刚有提到了，我们以前讲 A1c 的 sugar 跟 AC 跟 PC， 我们讲的是一个平面的概念但是如果我们把 glucose 的 variability 加上去，其实就是一个立体的概念。所以你治疗糖尿病的病人，你不要用一个平面的概念去看这个病人你可能觉得伊糖分袂歹A1c 就袂歹但是伊也是像超过迄个38到50有时候太高，有时候低血糖，还是你要宁愿它都有达标。我应该大家都想要的是有达标的病人因为不太想在急诊室看到你的病人住急诊那相对的，这告诉我们什么？如果一个病人血糖饭前饭后血糖不好，或糖化血色不好，还有他的 glucose， 即便这3个都好，可是你的 glucose variability 是高的，它的 complication 也是升高，就是 CV 的 outcome 也是不好的所以对糖尿病治疗可能要多衡量这一点也就是上上下下这些，它把它加起来当平均值去看不要变化太大变化太大的病人，他的mass 是不好的，也就是他大血管的并发症是比较多的所以这是有 evidence 告诉我们，其实糖尿病的病人还是不要 MAGE 的变化太大 ，MAGE 的变化太大，也就是血糖的波动度太高，这些病人虽然你以为他很好，可是其实是他也是不好的那Vita 它有跟Zeta 去比看它的一些包括GLP-1 glucagon，还有包括它血糖的一些
variability 变化其实是比较少的所以这个药物它在血糖的波动度里面其实是可以降低的所以我们可以再认识，原来我们糖尿病的控制里面不是只有 ACE、PC、A1C， 其实我们有时候还是要去注意病人 glucose 的 variability 会不会太大。如果 glucose 的 variability 太高的病人，这些病人还是不好所以还是想办法让它的波动性变小那后面讲呢，大概就会是 VIDA 的一些 trial。VIDA 的 trial 里面跟我们一般常看到的一些 TACOS 跟TIMI 还有其他的一些 trial 比较不太一样。一般我们看到的 trial 常常都是 randomized control 的 trial 那这种 trial 有没有缺点当然还是有缺点嘛。有些人有在做 study 就会知道，有些病人要引入进去，包括 indication 就一堆 ，contra indication 就一堆，才能进 study 嘛你不会找一个很不好的病人来进 study 嘛，因为变数太多，你没有办法去看得很清楚所以这个是 randomized control trial 里面的一个比较大的缺点。那今天要讲的这些 trial 主要是 real world study 也就是说，它跟你日常生活的差别不是很大。也就是说，你平常在治疗的病人就可以把它收进来，然后要去看看说这些病人的治疗之下，到底可不可以达到很好的降血糖的效果所以后面这3个 study 要讲的，其实就是 Vitagliptin 包括在 global 在全球的 study， 还有在台湾台湾本土的 study 里面，可以告诉你这个药物的效果到底好不好那我们可以看到说，它其实引入进去来的病人蛮多的，大概45868个病人那它里面的药物大部分是美蜂蜜加 Vitagliptin。comparator 比较组大概是美蜂蜜加 SU 这个一般西方比较最常见到的一个组合因为这个药还是算是比较便宜那我们可以知道说，虽然是 SU 加上这个药跟它的 VIDA 加美蜂蜜，其实可以看到 VIDA 的效果不会比较差其实反而比较好。那降 A1C 的效果也可以到1.1所以告诉我们说，其实这个药效果其实蛮好的它降 HbA1c 是可以的。那 GERD study 也是 Vitagliptin 的一个 trial， 不过它主要部分是亚洲群的病人比较多一点点也可以看到它可以达到很好的降 HbA1c 的效果DPP-4 的药物在亚洲人种里面做出来的效果都比西方人种再好一点点，降血糖的效果那它在肥胖的病人跟年纪大的病人，它也是都可以达到很好的降糖化血色素的效果所以它不太挑人这是DPP-4最大的好处啦SGLT2 原则上它会有一些受限年纪太大的病人不适合使用，肾功能不好的病人不太能够使用。不过DPP-4药物这一类的药物好像相对就比较没有这么大的限制它只是随着肾功能你有可能要调剂量，可是它在肾脏功能好或不好，降糖化血色素的效果不会差距太多那这个是台湾的 study 做的也跟其他国家的 study 是差不多的也是去看说它觉得有没有效果。我们可以看到，其实两组的差别没有太大我们就看后面它的side effect其实没有你想象那么多有时候我们在用药之下，有时候我们会有一点点担心不过我们可以发现它达 HbA1 降 HbA1c， 所有的 DPP-4 药物都有一个特点，就是你 A1C 越高的人，降 HbA1c 的效果会越大如果你血糖没有那么差的，它降 HbA1 的效果就相对就没有那么多了这大概跟所有的 DPP-4 的药做起来是差不多的。不过它做在没有randomized 的 trial 里面，它还是一样可以看到它其实是还是有很好的降血糖的效果那它达标率也是蛮高的它可以达标的比例也是蛮高的，而且不管是比较胖的病人或者是没有很胖的病人，都可以达到很好的达标率这就是刚刚讲的这3个 trial 告诉我们这个药物它在 DPP-4 药物 Vitagliptin 它在降 HbA1c 的效果，其实不管在全球去看real world study 还是只有台湾，它都可以看到很好的降 HbA1c 的效果。
然后它的达标率也都很好。体重方面有些是做起来是体重会减轻不过大部分都是 neutral。那 DWT 跟所有的DPP-4稍微有点点不太一样的是，这个药物它可能在初期必须要监测肝功能，要追踪一下肝功能不过这个不会太麻烦一般我们在吃 statin 的病人，我们大部分都也会监测肝功能所以记得要追踪一下肝功能我们以前用肝功能异常病的其实不是那么多所以还好。这个是大概是最后一张出来，不过如果把那个关掉，我再给你那个。